佛陀在世时，伫即个路中啊，当中一位婆罗门，伊诶心啊，对佛陀真不满，到佛陀诶面前去，指着佛陀骂。当时呢，阿、啊、落去涂骹咧，骂着一背刷起来。 开始啊，就兴奋的，安尼个压起，在多这个时阵，一阵风啊，从河道的后面吹来，所以这个刷压出去，风呢安尼个吹倒边来，热风烘的呐。 所以，还是呢，对家己或多看到安尼的情景，就讲出了安尼一句，就讲无尽人,人所怀家境吼，本来人都无艰难，确实呢，这个怀哦，无照道理啦，即种呢。 就是启迪心灵，加强了即个接纳，所以清净人所性汇报，伫真清净人的地方常常清清这样啊，敢若定定伫咧给人汇报啊，如是善托还祖坟，他亲像安尼啦。 你伫遮也拖沙，同款呢？拖沙还是呢？用家己诶辛苦，哎，唔入啦。所以，譬如农夫种田地，吼、哦，那亲像农夫家己种田，那收获是家己诶啊。